台湾知名企业家许文龙创办的奇美集团旗下企业，包括目前全球最大的塑胶与 ABS 树脂生产公司，以及全球第三的液晶面板厂。而身价至少10亿美元的许文龙，在业界又被称为老顽童，因为他不只擅长经商，对于钓鱼以及拉小提琴也很有兴趣。最特别的是，许文龙还收藏近500把的提琴，其中不乏造价上亿台币的经典名琴。一起来看旅游美食主播刘一军带领团员进入许文龙的艺术世界，享受深度艺文之旅。这些美丽的雕像，你以为我现在在欧洲吗？其实不是，这里是台南的奇美博物馆，里面大有看头，我们一起进去瞧瞧。成立于1992年，位于台南市仁德区的奇美博物馆，以典藏西洋艺术品为主，举凡西洋美术史上，包括文艺复兴时代、写实派、印象派、超现实主义的经典杰作，到大理石、青铜、石膏、木头等雕塑，还有油画、水彩、素描等画作，应有尽有，琳琅满目，美不胜收，让参观游客印象深刻。当然，因为我本人会有一点油画，所以呢，我是业余自己画了。那我很欣赏他收藏的一些油画，有些东西我没有在别的地方能够看得到。然后他的动物标本呢，也让我非常惊奇。那我也学到了很多东西，盖的解释得很好，所以让我知道的很多，以前不知道的，现在更加的了解一些，西洋油画的历史由来。我喜欢的是画，那个大幅的画，然后一张画你可以看很久，你的感觉都不一样，你每次看的感觉都不一样。I really like the musical instruments.All the automatic instruments in there, they must have been created by someone who was insane. 由于许文龙本人热爱音乐，也擅长演奏小提琴，他花了不少功夫，搜集超过460多把世界名琴，有些价值甚至上亿新台币。值得一提的是，致力追求幸福人生的许文龙，相当乐意将自己对音乐的喜爱分享给更多人，不但常免费出借提琴给学生演奏，部分上亿拥有百年历史的名琴也常借给音乐家到世界各国演出，传为一段佳话。另外，馆内还有各国古乐器与多种自动演奏乐器，也是让人驻足欣赏的焦点之一。自动演奏乐器 的由来是由于欧洲工业革命之后，他利用欧洲在机械上的自动控制，用纸张去带动，他把它利用这些软体部分呢，直接应用到乐器本身。他现在还可以演奏吗？可以演奏，所以这个乐器跟现在的乐器几乎是大同小异，软体不一样而已。一定要乐谱先打成纸张，就跟早期的电脑60年代的电脑一样。现在听到的啊，有包括钢琴、鼓。三角铁，然后这边还有鸟鸣，总共8种乐器一起去交织而成，然后就演奏出这样。它其实只有一大台哦，但是却有8种声音在里面，还蛮特别，可以知道古人有多么的聪明。还有这架由2把小提琴与1台钢琴组成的自动演奏机，年龄已经有111岁，奏出的曲子却依然轻快流畅，丝毫看不出走过百年的历史刻痕。而为了让上万件深具价值的精美收藏品有更精致宽敞的空间展示给更多人欣赏，奇美博物馆斥资数10亿新台币打造一座3000坪的小白宫，等到2014年落成，渴望成为亚洲最具代表性的博物馆。奇美博物馆做得对，它收藏西洋画，有些人没有办法出国，他可以到奇美博物馆，尤其是以后的那个大博物馆，他就在这里就可以享受到。I really like this museum. I've been to a lot of museums before, but
This one's outstanding. 在二十一年的当中，能收集到这么多的艺术品，然后这是他自己的兴趣。可是呢，他已经就是让许多大家都受惠很多，然后他又培养这么多的讲员，给大家非常好的艺术方面的知识。我是非常非常的欣赏他这个人能够做到这种人文艺术方面的这种互惠于这种民众。郑重的推荐每一个回到台湾来的华人到奇美博物馆参观。十八台新闻刘怡君、吴宇芝在台湾台南的采访报道。